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大家可能还记得，今年中台湾进入3级警戒的那几个月，我完全是在家工作录影，然后每个礼拜也都正常发片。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后来到了9月呢，我才回到公司的摄影棚。但其实一直到现在啦，我每个礼拜还是有2-3天在家工作，其实也蛮享受这样的上班模式。那这种改变呢，不只是台湾，而是全球性的哦。历经1年多的疫情，世界各国实施长时间的强制封城之后，非常多的劳工都发现，其实在家或远距工作真的是好处多多。就连现在解封之后，也不想回公司上班。那这一集呢，就来看看这一波远距工作潮为什么会出现。对老板和员工来说有什么优缺点？那因应这股潮流，各大企业又怎么样转型推动新的工作模式呢？但正式进入今天的影片之前呢，让我很快介绍一下频道上的全新系列影片又假新闻。短短3分钟的时间，不但告诉你不实资讯错在哪里，也要教你如何自行判断。那今天的影片最后我再详细介绍。现在先回到节目吧。2020年 COVID-19 全球大流行最严重的时候，估计全世界有将近半数人口39亿人都面对硬性或柔性的在家防疫禁令。那虽然重创了经济，但也因为非得在家上班不可，迫使所有人都重新思考工作场所的意义。那随着2021年各国经济逐步复苏，不少雇主发现员工已经回不去了，远距上班的需求大大增加。以疫情严重的美国来说，盖洛普针对全职工作者的民调显示，今年9月份还有高达45%的全职工作者某种程度上都在家工作，其中完全在家和部分在家的人数大概一半一半。虽然比疫情高峰期要低一些，但是跟7、8月份相比变动不大，表示这个趋势已经逐渐成型。那更重要的是，有高达90%的在家工作者表示，预期这样的形态至少会持续到年底。而且呢，未来也希望继续保留在家工作的弹性。那安永集团2021年针对全球16国16000多名劳工的调查也发现，54%的受访者说，如果疫情结束之后，公司不能在工作地点和时间2方面提供某种程度的弹性，他们会考虑离职。那其中又以27到40岁的职场中生代离职意愿最强。专业人士社交平台 LinkedIn 针对平台上亚太地区各国的职缺分析，也发现这边公司行号开出来的远距工作是疫情前的好几倍。那分析师认为其实远距工作并不是新鲜事，只是这一次的疫情加速颠覆大家对工作的想象。So I think that COVID brought a massive acceleration, culturally wise, much more than technology wise, to help us change our minds and realize that we can do many things that before we didn't know that they were even possible. 盖洛普民调显示，在美国受访者的心中，在家工作的3大好处是省下大量通勤时间，在工作和个人生活之间取得更好的平衡，还有整体的身心健康状况改善很多。那在工作效率方面，调查也发现是一件很看人的事。偏好在家工作的人呢，觉得在家工作效率比较高；喜欢到办公室上班的人则认为到公司生产力比较强。问题是，主管也这样觉得吗？其实根据全球最大接案平台 Upwork 的调查，有32%的受访主管发现远距员工的生产力比原本更高，但同时也有23%的主管认为效率下降了。일단은 집에서 일을 하는 거를 의외로 이제 열심히 한다고 생각 안 하는 분들도 꽤 있더라고요. 주변 지인들 중에서는 그러니까 집에서 쉬엄쉬엄 일을 할 수 있는 거 아니냐라고 하는데 那除了让员工更开心，远距工作对公司来说还有节省成本等等额外的好处。那整体看来，远距工作的潮流已经势不可挡，会延续到后疫情的时代。They can save on food, they can save in transportation. So this is something that it works for the environment, it works for the company, it works for people, and it also helps attract talent. 远距工作说起来简单，但最麻烦的是具体该怎么执行。毕竟不同产业甚至同一个公司里的不同职位，转型成远距工作的难度可能会差很多。
商管顾问公司麦肯锡就分析，能不能远距工作呢？有2大条件：一是工作的人际接触多不多；二是工作是否非常依赖专业的设备和环境。那从这2个角度来分析呢，医疗照护、美容美发、健身、现场零售和银行、餐旅业转型难度都偏高。那相反的，仰赖电脑的办公室工作，不需要常常跟客户或同事见面，就比较可能变成远距。那这个性质的工作形态，也是先进经济体当中占比最高的，大概是所有职位的1/3。目前为止，科技业是转型的领头羊。推特早在2020年4月底就宣布，只要工作可以远距完成，员工可以无限期在家工作。从 Google、微软到苹果、脸书等科技巨头也都纷纷跟进。那根据 BBC 分析的案例，有些公司选择直接放弃办公室，从 CEO 到实习生全体都远距工作。那有些公司呢，只是选择在不同地区租用工作空间，让当地员工预约使用。那这样一来，需要讨论开会的时候可以见面，需要专心的时候也可以在家赶工。那另外也有老板裁撤办公之后，把省下来的钱变成远端工作补助款。这样一来，员工甚至可以离开大城市，搬到空间更宽敞的郊区居住，让工作跟生活品质同时上升。My estimation is that there will be an explosion of digital nomads post-pandemic. Why? Because there are millions of more people who now know they can work remotely. Not only them, but their bosses know they can work remotely. 不只是公司行号，各国政府也注意到提供远距工作的弹性，可能是吸引未来人才的关键要素。波罗的海3国之一，努力发展高科技产业的爱沙尼亚，就在疫情高峰的2020年中推出数位游牧签证计划，让那些即使不是受雇于爱沙尼亚当地公司的外国人，也能够拿1年的工作签证入境，住在爱沙尼亚，同时替外国公司工作。不过这个计划瞄准的人才啊，在当地是属于高薪阶级啦，月收入至少要3504欧元，超过台币11万才能够申请。They work as programmers, IT industry, marketing specialists, especially digital marketing, affiliate marketing, SEO. And usually they don't make like 3,500 net income. What's the minimum for the digital nomad visa? 不论是哪一种远距工作转型方式，看得出来最终方向是创造一个更人性化的职场。那虽然管理起来是比较麻烦，但或许可以创造员工和雇主双赢的局面。不知道你对现在的工作方式满意吗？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影片开头提到的新系列影片又假新闻，顾名思义呢，就是跟假新闻有关。那现在各种不实资讯满天飞，加上社群平台让分享资讯变得太方便，那不管是恶意的造假，还是无心的误解，都会留下错误的印象。那事后再来修正就变得非常麻烦。那这个系列影片呢，就是跟大家分享，碰到不确定对不对的资讯的时候，要怎么样一点一点的拆解，增加大家对假新闻的免疫力。那另外呢，我们也会尝试全部做成直视的影片，大家不用再把手机转成横向，单手拿着就可以轻松看完3分钟的影片。还有这个系列也不是我主持，而是会出现2个很可爱的动画角色。那现在第1集已经上架了，赶快点右上角的连结过去看看吧。最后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那如果你还没有加入会员，但觉得今天的影片还算有趣，可以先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的通知，就不会错过最新影片喽。